肿严重吗？嗯，我水肿会不会严重？你无时无刻都是肿的、啊。开玩笑，快一点！我每天早上都要在等你呢。啊，不要啰嗦啦。那你为什么可以这么会摸哈、啊？可以快一点吗？慢慢来，不要急。所以慢慢来。欲速则不达。但是你太慢了吧？难得有泪不轻弹。这有什么关联？讲空话，快一点呐、啊！啰嗦、啊，你的外套不用拿哟。我昨天就放在外面，就想乱拿。那你为什么这么喜欢乱丢呢？在床那边啊。等。那你觉得我穿西装帅不帅？我觉得我比较帅。我说我穿西装帅不帅？不是我跟你谁比较帅？我就喜欢竞争，对不对？我们要拥抱对方，谁要给拥抱？我穿西装应该就是统治天下梦幻男神，性感尤物。你是地瓜叶，我是大陆妹。我觉得你暗话中有话啊。没有啊。好，那我们现在准备出门上班喽。这边上班了。耶、yeah。我已经疯了，所以想上班。哥哥，嗯，你是不是西装控？不是啊。可是你知道我是吗？是啊，对呀、啊，今天来带大家体验一下社畜的一天。那身为一个乡下来的小白兔，是如何在台北这个大染缸生存的呢？当然，最重要的就是外表。我已经有一个无人能及的盛世美颜了，当然是自然可以活得很好。可是衣着也是很重要的。你讲这句话都不尴尬，你真的好厉害哦！就算有这边有100个人，我还是讲得出来。对，但我就是厚脸皮。在开始之前呢，我想给大家看一下那边的柱子。好，这里有一个剑术王、新人王、业绩王。6个月内我3次是第一名，你有什么看法呢，哥哥？我觉得我会5次吧。你觉得你会5次？嗯。所以你的意思是说你要把我 ，Yep， 你要加油，真的不容易，真的不容易，点点。今天呢，谢谢谢元主任今天的分享，嗯，以上是我今天的分享，谢谢。谢谢阿伯。哎，主控，帮我看一下这建议书可以吗？你要叫我主任。主任，帮我看一下可以吗？可以啊，这样看起来蛮划算的，就这样给客户啊，这个还不错。哇，主任好专业哦！你知道为什么我这么专业？因为你是主任吗？因为你是我的阿弥家。工作场合不要这样，来，不要那么亲密。是的，阿弥家。也不用叫阿弥家好吗？你不觉得叫阿弥家蛮帅的吗？人家可以到老大，这都是大哥啊。随便。那你知道我是你的什么吗？我豆豆。对。我们的早会结束了，然后现在是将近中午的时间，也就是12点。那这个时候我们要去哪里勒？当然吃饭啊，吃饭饭，因为俊英肚子饿。对，我肚子饿，肚子饿了会生气。那你想要吃什么？吃什么都可以啊。那我们吃香菜水饺。那个不是食物。苦瓜咸蛋。那个是你要吃的东西。冬阴苦瓜汤。你就不能讲点人会吃，我们会吃的东西吗？哦，好，我也不吃冬瓜。因为长得很像苦瓜吗？不要使用暴力，暴力不能解决问题。可是暴力可以解决你。你怕等下旁边人帮我报警吗？不怕。我们今天来吃想想耶。没错。为什么那么好？午餐吃想想不就是我们的日常吗？是这样吗？午餐得吃个2000块，你会饱吗？假世界日进斗金哈、哦，没有啦，因为今天是那个我主管请我吃想想，因为我就是刚好晋升，然后我主管就来带我吃一顿大餐，所以这一餐就是有点类似庆功宴。那我的部分呢？你的部分啊，你没吃吗？不是人家没带钱，那你欠我一顿想想，等你晋升的时候你要再还给我。
我觉得它甜点超浮夸的耶，这个是巧克力棒棒糖蛋糕，这里面是荔枝口味，然后可丽露、凤梨、香柠酥塔、覆盆子巧克力、核桃巧克力跟夏威夷果仁塔，然后这个是什么恋人的我忘了，然后这是蜂巢，觉得屌爆了耶，好不好？是不是看起来就超好吃的？嗯，好，感谢我们今天的大美主管带我们来吃当下。哎耶！当初要不是因为那对奶，我根本不会来富邦。现在也没抓到几下的，给我拖！哎、欸，大头在旁边哦，没关系，我不守妇道。我们要去哪里啦？电影要看电影。你要看哪一部哦？陌生的房客。亲爱的房客，亲爱的房客。哦，现在三点你要看电影？啊，就下午刚好有空啊，晚上找客户啊。哦，那我还要爆米花、啊。好，不行，你要减肥。你闭嘴，关你屁事啊！快点！刚刚吃了一顿buffet，然后跟我说要减肥。我也是为了你好，看看你。不觉得那个组长可怜吗？啊？不觉得组长可怜吗？啊？我觉得看完之后那个情绪会久久无法自己。你觉得好看吗？我觉得还不错啊。我很喜欢，尤其是墨子怡，我真的爱他爱了好久、哦。他演技真的好棒，而且 我觉得也是基于长相的关系耶，就真的还蛮帅的。我觉得不行，我真的必须去唱首歌。这有什么关联、啊？我要抒发一下我的情绪。哎呀，不要走了啦！我唱歌不好听啊。我们终于回家的。对啊，今天比较早了一点点。你是不是老毛病犯，跟客户聊太久，害我们拖到这么晚？现在已经十点，快十一点了。谁比较多话？好像是你呢。真的吗？嗯。那就是你讲太慢。我觉得我讲很快啊。你什么都蛮快、欸。有一个不快啊。哪一个？这个不好说啦。脑筋动不快、欸。不是。还要晚嘞。这个不行说。那你就讲出来啊。会黄标啊。哦。好了，我们现在要回家了。嗯，辛苦了，辛苦了。你呀、啊，要回去帮按摩。我帮你吹。什么？啊，你很快，一下就结束啦，也不会太麻烦我。不要开玩笑好吗？好。伦，巨婴肚子饿。现在12点。啊，可是我们今天没吃晚餐啊。好啦，随便给你吃。好。下班回到家了，嗯，我的面好不好吃？你的巨婴，伦伦煮的面好吃啊！你真的是不管什么时候都要人家照顾、欸、上班要人照顾，然后下班要人照顾，而且教练跟我结婚，要不要吃？其实我觉得我今天谈的那个客户啊，我真的觉得蛮可爱的，因为他才刚满20岁，可是他一满20岁的时候马上打给我，然后跟我说他。他要跟我规划，那为什么不打给我？我不知道，他就是不喜欢我，有可能。然后觉得他超可爱的，因为有些人很想存钱，但是会从开始负债之后才想要存钱。但我觉得他的动机很明显，就是他有明确的目标，然后他很想这么做，所以他一满20岁可以这么做了，他马上就帮自己规划了一个计划。嗯，所以我真的觉得超棒的。可以帮他做这件事，我真的觉得超有意义的。那可是我一个问题，嗯，人家20岁这么年轻嘛，嗯，那人家这么年轻又知道要存钱，为什么你没存钱呢？我比较慢一点，我23岁的时候开始存，但我存了2年，嗯，你的头上才有屋顶，那现在还有在存吗？是不是没有钱了？这件事观众不好让观众知道，你应该学学人家，不要乱花钱。哎、欸，我理财大师呢，少买一些牛排。你啊，就是这么爱买那个直播的，都不知道好省。你还不是爱吃，钱会咬你是吗？真是的。我觉得你的客户也不错，你知道吗？嗯，怎么说？超爆干帅的，超级可以。可是你已经死灰了，你知道吗？哎、欸，灰是死的，人是活的。So， 把机会留给别人，你有我啦。哦、你要知足。人生最大的束缚、嗯，跟你讲就是要知足，知道吗？才不会生病。这是一个综艺天王讲的，我没有做谁、啊。
那你觉得两个人一起工作，你有什么心得？有啊，原本在家看到你就已经够，没想到现在连上班都还要看到你的脸，那是很开心啊，真恨不得每一分每一秒都看到你。嗯，真好。那你在外面都怎么叫你？很多呢。什么？轮啊，短裤啊。以后请证明金轮主任，因为再过半年，你要叫我金轮乡里；再过一年，要叫我金轮经理。小心舌头不要打结哦，金轮经理会不会到时候我升的比你快？你就不要想太多了，因为我们现在谈办公室恋情哎，所以呢不行吗？现在都什么时代？没有不行啊，你不觉得办公室恋情很刺激吗？连结婚了还好吧？你是我的小秘书，谁是你的秘书？长得丑那一种。可是在路上捕捉到的观众好像都不这么觉得。那我们的影片就到这边结束。如果你喜欢我的影片的话，记得帮我按赞、订阅、加分享。如果想要追踪我的生活的话，记得追踪我的 IG。我们下次见，下次见，拜。